作为香港警队重案组警员的肥雪又摊上事儿了。最近他收到消息，黑道里竟然有人打算买凶杀人，而且目标还是警队的某位高官。有如此立功的机会，肥雪当然是不会放过。思来想去，哪怕是黑社会，恐怕也没几个人敢去和警察过不去。唯一有胆量敢去做这种事儿的，恐怕就是一些外籍的黑帮成员。于是为了拯救警队当中的伙伴，飞雪找到了自己的一位南亚线人彼得，希望能请他帮忙打听消息。要说这彼得刚刚出狱，曾几何时那也是南亚帮会里响当当的头马，如今出狱以后浪子回头，想要改过自新，暂时在一家酒吧上班。谁想两个人还没有聊完，酒吧外面已经有位黑帮成员抢来闹事。飞雪本想出面调解，结果这黑帮成员竟然仗着人多势众，丝毫没把他放在眼里。飞雪一看，那也没有闲着，欺负自己人少是吧，于是用出了一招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没一会儿，身穿警服的机动部队便赶来了，为首的两位队长正是任 Sir 和梅姐。任 Sir 前阵子重伤入院，刚刚恢复，结果就遇到了这样棘手的事情。没想到这黑帮的小头目依然不愿退去，更是表示马上就要去找更多的混混过来。任 Sir 当即表示，我们警队总部有30,000名警察，至于你们红星帮会里有多少人，应该没有人比我任 Sir 更清楚了吧。对方气势马上就矮了一截，可心里还想出口气，竟然指使下属把一位机动部队新成员的帽子打落在地。任 Sir 看对方竟然如此嚣张，决定好好教训一下他。恰好此时酒吧内南亚帮的看场人也已经赶来，任 Sir 表示自己现在就带队离开，看看你这个小头目到底还能不能在人家南亚帮手下安然走开。这一下小头目是终于直接服软，赶紧将新人警员的帽子归还回去。要说这位新人那也不一般，他舅舅陈 Sir 乃是警队的高级警官，这一次外省来到机动部队，陈 Sir 特意把他安排到了梅姐的队伍。梅姐一向最擅长人际关系往来，恰好陈 Sir 刚刚推荐自己去参加升职面试，自然会好好照顾这位新人。要说梅姐最近那也是注视缠身，前阵子同学聚会，自己再次遇到了学生时代的前男友，对方正好也刚刚离异，聚会嘛，自然总是少不了旧情复燃，再加上老同学们在旁起哄，两个人马上就有了故事。不过梅姐早已经过了随便玩玩的阶段，此次破镜重圆自然是有着长久生活在一起的打算。可惜男同学相对观念比较传统，做警察不止随时可能会有意外发生，而且更是时间无法固定，故而一直都希望梅姐可以辞去警察的工作，和自己好好的在一起。另一边，梅姐家中的菲佣也在和她哭泣，原来是自己的表妹借了她10万港币，如今已经意外失踪，故而希望梅姐能够帮忙寻找。至于那位新人警员初来机动部队，自然需要时间去慢慢磨合，这也是无法避免的过程。再加上年轻人面对新环境谨小慎微，凡事不懂变通，甚至和诸位同事都闹得有些不愉快。那晚巡逻间隙，在茶餐厅吃起夜宵，肥雪特意来找梅姐，特意透露了自己从线人处得来的一处情报，希望能够帮助梅姐前去破案，以便让她在升职面试时可以加加分。说完便又拜托任 Sir 和梅姐，闲暇的时候可以多注意一下那种买凶杀警官的案，警队之间大家互为同事，彼此帮忙彼此照顾早已然是家常便饭。稍后任 Sir 与梅姐便带队赶往了肥雪情报里的停车场，众人刚开始搜查无果，谁想这个时候新人警察立功心切，看到了一位偷车贼便直接冲了上去，同袍们没有事先做好准备，无法给予支援，这年轻人险些就酿成大错。当晚解散时，梅姐语重心长地教训了他一番，新人遇到挫折难免会有些心灰意冷，任 Sir 于心不忍，第二日特意和梅姐商量，打算自己亲自去带一带这个年轻人。恰逢这一晚彼得在一处会所外等候女友，结果保安不屑于他南亚人的身份出口成脏，惹得彼得气愤难忍，砸了对方的招牌。那保安赶紧通知经理来报警，很快任 Sir 就带队赶来，他知道彼得是肥雪的线人，外加上是保安有错在先，于是便想帮他摆平此事，以免彼得再次入狱。做法也很简单，先帮保安做了笔录，他当然不会承认自己骂人在先，接着任 Sir 便以做伪证性质将会极为恶劣为由警告保安，对方马上便同意撤诉。到了第二日，任 Sir 又独自带着新人去最近盗窃案频发的商场，很快
就抓捕了一位可疑的南亚人，两个人一位扮白脸，一位扮黑脸。窃贼不希望惹上麻烦，干脆就举报了同一条街上偷井盖的尼泊尔人。为了保险起见，仁 sir 第一时间呼叫了救援，与梅姐姬和两队人马搞了个突然袭击，顺利抓获到了三位窃贼。可没想到，在同一栋废弃大楼里，还有其他犯罪团伙居住在此。幸亏机动部队训练有素，这才成功将两帮歹人全部抓获。事后大家才发现，这里竟然藏有不少的砍刀，原来另一群人正是刀口舔血的杀手。想到肥雪之前还拜托几人留意买凶袭警的事情，便把这件事告知了肥雪。肥雪则顺藤摸瓜，知道了他们这些杀手都是通过一位南亚的中介在接单，于是便找到彼得，希望他能作为警方卧底去那南亚的杀手中介接头。虽然自知此行凶险，但彼得还是硬着头皮去了中介地址。没想到这位神秘的中介竟然就是他自己的亲弟弟。彼得在监狱里过了几年，出来以后就一直和弟弟失去联系，也是最近才偶然得知，如今弟弟已经跟了道上另一位南亚帮会的小头目。说起来，这位南亚的小头目还是彼得的表弟。彼得之前也曾劝过亲弟弟早日找份正经营生，可谁想对弟弟来讲，黑帮来钱快，那花的自然也快，早就已经习惯了这种赚快钱的日子，自然是不甘愿再回到正常的生活轨迹。之前以为弟弟只是小打小闹，再加上彼得也是有心无力，最终也没有把他放在心上。可如今弟弟竟然干起了这种刀尖舔血的杀手中介生意，目标还是人家警局的高层，这可已经不是坐牢那么简单了。但弟弟自然是听不进去这一切，只是让他不要去管束自己。另外做这种工作自然压力那是很大的。等哥哥彼得一走，弟弟便去和南亚头目去找了位菲律宾女孩，打算收费锻炼一番。期间弟弟通过电话用印度语告诉下面明日暗杀的事情，不要选自己的哥哥彼得作为刀手。结果没想到这位菲律宾女孩便是梅姐家中菲佣的表妹，第二日就被警方给抓获。因为曾经和一位南亚人交往，故而能够听懂印度语，为了避免自己被遣返回菲律宾，于是便把彼得可能参与一宗凶案的消息告诉了梅姐，梅姐也赶紧将之告知了肥雪。而作为当事人的彼得这时候正在和表弟谈判，希望他不要拉着自己的亲弟弟去做杀手中介这种业务。这时候他们俩才发现弟弟竟然早已经偷偷的自立门户，恰逢此时肥雪赶来，他本是担心彼得误入歧途，赶紧前来劝阻。而彼得现在自然是想要袒护弟弟，于是便提出了自己想要退出这个卧底计划，并且从此不再希望肥雪来继续打扰自己。另一边，作为小头目的表弟回到基地，奉劝彼得的弟弟出去兼职捞钱自己没什么问题，可杀警队高层绝对是在给自己挖坑，外加上他也担心这么做自己也会惹祸上身。没想到那彼得的弟弟也是位狠角色，担心对方会出卖他，于是一闷棍就把这位头目打翻在地。在这位小头目醒来以后，便赶紧第一时间给彼得打去电话，希望能够阻止此事。另一边，新人警员的舅舅陈 sir 此时正作为义工在社区中心，刚刚和外甥分开。面包车里彼得的弟弟已经带人准备上前动手，原来这位陈 sir 正是他们的目标。关键时刻幸亏新人警员在旁，赶紧第一时间上前解救自己的舅舅，并直接呼叫了救援。而现场接到电话的彼得也赶了过来，希望能劝阻弟弟赶紧收手。有新人警官持枪镇住场面，杀手们早就作鸟兽散去，只有彼得的弟弟一个人挟持了一位人质，还想试着做一下最后的挣扎。好在此时机动部队已然赶来，梅姐先让适才开了人生第一枪的新人警员先在一旁休息片刻，剩下的几位机动部队则已经步步紧逼，然后瞅准时机击伤了彼得的弟弟，成功解救人质。在行动结束，获救男孩来到新人面前感谢他的救命之恩，这才让他重新拾起了作为警员的自信。而仁 sir 更是上前安抚，扛过了机动部队这段时间的磨练，才会成为一名真正的警察。另一边，在救护车前，幸亏肥雪及时赶到，这才让彼得可以有机会一起上车将弟弟送往医院。平常一向喜欢逼迫现任的肥雪也难得敞开心胸，自己做的一切都是因为工作，日后再也不会给彼得增加麻烦。机动部队拍到这最后一步，这部队当中的警员已经不再是电影当中的主角，相反的是作为南亚人的皮特反而戏份已经接近了男主角，外加上众多如菲律宾等外来族裔的角色，这一部机动部队似乎已经可以改成外国移民在香港。如果说这部电影前面不挂着机动部队的标题，
反倒是一部不错的讲述外来移民生活的电影。而仁瑟的人设在几部作品当中其实一直没有太大变化，不管是帮肥雪寻枪，还是在这部作品里提起新人，都是为了那一句话，穿上这套警服，大家就是自己人。我是树根朽木，感谢您选择与我一起虚度时光。如果有缘，我们下期再会。